民众的意见的哈，然后也看委员的意见。那这个主政单位是社会局，也可以发表你们的看法，好不好？那我们是不是先请社会局先发言？因为我们也是第一次参与这样的一个会议哈，所以我不知道是说就这个案子的话，我们是要表达是哪一个观点。就是你讲一下你为什么就开发这个目的嘛，政策目的嘛，还有你们原来的计划规划是什么？这因为这是我们委员第一次啊提报到委员会上的资料，所以基本资料可能你们要先来提报告一下。政策背书。关于这个广子的基地，其实它是包括两个部分哈，就是这个平台的六栋这个大楼跟那个广子的基地哈，所以整块的基地其实100%是做社区用途。那就是之前的话，在府里面的政治就讨论说这块土地的话。我们要做一个充分的那里百分之百。那当然原则上还是朝社福的用途，因为这块的基地全部都是社会福利用途啊。但是考虑到是说整个开发的时候，整个一个预算哈、啊，还有一个未来一个成本效益，还有它的一个符合现实的一个未来的一个发展的用途，所以我们那时候是决定是说结合交通，因为这个以后有个阿里山的车站会来这边，就是会通过这个车站讲清阿里山。这是信义县，信义县东延省有一个东延县有个阿里山的车站会讨论经过。车站，我知道。对，捷运车站，捷运车站，对。所以那时候考虑到是说整个经济开发跟交通还有社会福利这三个部分哈，所以来做这样的一个多用途的一个开发。那原则上的话，因为是要采 BOT 的方式，我们要考虑到是说引进这个厂商的一个资金，还有他们的一个专业的一个开发的技术哈，所以我们那时候讨论是45%哈是做社会福利用途，25%的话我们是回馈给公园做公园用地哈，就是给当地的一个社区哈做这样子的一个回馈，然后25%的话是商业用地，那有5%是做道路用地，所以当初是在这样一个情形之下的话，做这样一个都市计划的一个规范哈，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原则上是这样子，那当初的话。在我们社会福利用途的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因为考量我们未来在松山、信义、南港这三个地区的一个社会福利的需求哈，所以我们做了老人跟生长者的养护中心跟老人住宅，那同时还有针对我们之前的刚刚有说过六栋的一个福德平宅哈，福德平宅最主要的是供应给我们的低收入户哈，低收入户来居住，所以我们这边会有一栋是做社区住宅，这个社区住宅的话是针对于我们的这个平宅的低收入户100%哈，是跟平宅低收入，跟今天早上在环评哈这边有谈到是不是说社会住宅，这两个是不同的一个观点哈。那此外我们也在一个有个活力服务区，那活力服务区它最主要是针对于这个三栋的一个建物哈，就刚才说的老人生长还有一个社区住宅这边的一些需求哈，有做这样子的一个水疗或者 SPA 的一个区域哈，那个部分的话也希望能够跟当地的一个居民哈有一个回馈的一个措施哈，让他们能够除了是说我们社会福利用地社会福利的一个机构可以使用，那也让社区的一个居民能够参与这样一个社会福利这个规划的一个使用，所以我们也规划了这几个地区哈，那原则上是这个BOT 案在签约之前是由财政局哈这边做可行性分析哈，觉得这个 BOT 案是可行，所以在去年我们等于说公开招标之后，然后在6月15日哈，然后就是跟这个特许公司来签约，那依照这个规定是签完约之后的一个月哈，我们先把第一期的土地哈交付给福德公司来做开发利用这样子，所以刚刚有谈到的一个后续的一个整个的一个土地的利用土地的一个规划跟管理的部分，目前是由福德公司来做这个管理哈。那以上是说明。好，谢谢。那我们是不是请另外一个政府单位是公灯处负责？公灯处。要不要？可以重复一次问题吗？公灯处，请问。不得。
对这个开发案的执行通报的话，公办处就是代办社会局委托的这个树木移植的工程，那立场是希望都审过后、树保过后，公灯处才会进行发包的作业。以上报告，谢谢。好，谢谢。那我们还有另外是中心过程，请教两位顾问公司有没有补充解释？没有的。好，那环艺公司。我想我们进行就是配合整个的都市计划跟都市设计的审查，我们会在后续才会越来越多这个更 detail 的设计。那原则上这个您现在看到的我们刚刚报告的树木呢，我们现场哦都有每一棵树都有挂牌都有造册，跟现在委员手上的清册是完全吻合的。那其实这个是一个很真实的一个工作。那我大概要补充一下这个说明。好，这相关单位还有没有需要补充意见？好，如果没有的话，请教委员对今天的开发单位有没有意见？我们自己内部讨论的话，就是等到所有单位就提出补充报告之后，我们自己再进行面谈。好，请。哎，请问一下那个社会局，就是当初这个都市计划是什么时候变更的？95年就变更了。所以那个后来你刚刚讲说现在那个商业用地要还没，他现在只是代管还没有交给他，我现在有刚刚没有听清楚。就是说其实是都市计划变更之后我们才会有这个案子的招标作业。那在去年原来都是市政府的地，对，原来这因为刚才就是说福德平台跟广慈这两块都是我们的社会局的设备福利用地，然后签完约之后其实我们现在已经交付的是下面南基地还有一部分的北基地的部分，因为还有福德群圈。可以用一下光笔好吗？光笔提供一下吗？这边哈，其实现在应该是说从这边分一半的话，这一块是福德平宅那六栋的建筑物，那其中从这边到下面是广慈的这块基地。那目前我们已经交付的 ，OK。目前我们交付的已经是第一期，在去年的7月15号已经交付的是这一块基地。除了这四栋以外，其他的基地都已经在去年的7月15号已经交付了。那这四栋的话，在明年的6月15号会交付。那博德他在这里是，照合约的规定在去年的7月15号交付给这个土地，交付给博德公司，这后续的这个土地的经营跟管理就是由我们的公司来负责。那产权还是在对，土地所有权还是我们就是台北市政府，因为有交由他委托他经营管理50年，对，50年的地上权。那这个已经跟博德签过约了？对，在去年的6月15号已经签完约，而且现在目前都是按照合约的规定来走。 OK， 好好，请教其他委员对开发单位还有开发的政府单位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请教？我再了解一下刚才讲的那个环评跟都审，要不要请，也许请哪个单位适合请教都发局今天有来吗？程序上的问题叫都发局请补充说明，谢谢。说明一下这个有关都审的现在目前办理的程序啊。目前都审已经在9月30号召开了第二次的干事会议审议。那干事会议审议之后呢，其实它有一些结论呢，我们会，我这边简单的说明一下。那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包括这个福德街84项这有关都市计划相关规定啊，是否拓宽啊，或者是说这涉及到这个人行道的宽度等等，这个我们会因为涉及到后续的路行啊，也就是西侧的部分也涉及到一些茄冬树的保留。那这部分我们这个也是请这个规划团队啊，这个修正之后送交通局检视之后，我们再一并提都审委员会。那另外有关这个其他相关的这个基地配置等等啊，因为这个相关的部分在干事会其实都有很多的讨论啊。那相关的这个刚刚有发言的一些代表团体也都有出席我们的干事会议，所以这个部分呢，都审就是说目前我们尚未收到开发单位的修正后的一个报告书，所以目前还没有进行到下一阶段的程序，所以目前是在
干事会的一个会议的程序，应该是有了，好，再问一下，好，发去了哈，哎呦，王达开发股份有限公司吗？好，下一个，好，请公务局代表，请。OK。无声。大家换个位置，换个位置好吗？换个位置，换个位置。请换个位置好吗？左边你的位置让他一下好，你这不行。等下，王玉琴行动不便。喂，对着麦克风讲。喂，哎，怎么了？抱歉，我请教一下，就是说，针对这个基地里头的这个核根病的这个处置啊，这些离病的植株，不晓得贵公司做怎么样的一个委托给什么样的单位，然后进行怎么样一个妥善的处理？有关核根病的部分，这边社会局说明哈。那因为在我们签约拟定合约之前哈，我们其实不了解有这样核根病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当初的合约并没有规范这个核根病的一个权责哈。那在今年的陈秘书长主持的核根病会议里面，有针对这个核根病的一个权责问题哈，我们有提到会场上来请示哈主席，所以那时候主席的裁示是说，会后的话是洽中心顾问公司跟法规会来了解哈，还有跟财政局来了解，就是说有关于核根病这个广慈 BOT 案的一个核根病的处理的权责单位到底是谁。那后来我们达到的共识是因为考虑到合约并没有规范，那也未免避免这个样的一个困扰跟争议哈，所以是由我们市府来负责。那目前这个案子是由我们社会局来负责。那目前的话，我们大概会在近期会办理上网公开招标的一个处理作业，还没有做，上网告，所以还没有做。叫委员还没有其他的问题想询问，所以他就放在那烂。没有的话，就这个阶段我们暂时告一个段落哈。那我们非常谢谢环艺公司啊、中心顾问公司、社会局、公园处，请你们先退席，好不好？那我们先休息5分钟，谢谢。好，完结吧。